上台的电视。一个社区里边有一个能加持一个社区，是有这种说法吗？有加持力。那我们就多上，就每个社区都上那样可以是吧？对，能够的话，多越当然越多越好嘛。有人了，不是同修了哈，不是同修，他写信说，啊，从他那个24小时播放电视，在家他的家了以后，他家都平安呐、啊，大家和平啊等等啊，气氛很快乐。嗯、好了，谢谢师傅，那我们回去就这么做了，多放。哎呀，能做什么就做什么嘛哈，那个好消息当然要分享哈，然后当然好消息都有那个好的那个气氛了哈，好气氛就高兴了嘛。比方说你去看人家结婚那天哈，即使不是你结婚哈，不过看大家都很快乐，你心也正开啊，是吗？即使这样子物质的东西而已，何况那个灵性哈 ，OK。师傅好，我就是看那个无上师电视台那个电脑里边看，我看到发光，看到了那个光啊，一个个往外发。电视台也有光哈？就是电脑周围有光啊。后来我跟人家说了以后啊，光就没有了。OK， 没关系嘛，没有你知道有就好了。啊、OK。